大家好啊，我再说一下一个大家常问的问题啊，就是说我种的东西这个叶子怎么卷了，是吧？为什么会卷了呢？当然呢，有其中一个原因呢，可能是病虫害啊。当然你这个你很容易就能发现，但是我们说的不是病虫害，是吧？我们来说这个病虫害之外的原因。这个病虫害肯定就是喷药把它解决掉就完了啊。这个除了喷药之外呢，另外一个最常见的问题呢，就是它生长不均匀。那为什么生长不均匀呢？最常见的就是浇水不均匀啊，例如像这种种在大花盆里的，旱到它了，是吧？然后又浇上水，旱的它又浇上水，这样它就长得快长得慢，长得快长得慢，它不就卷了吗？这个很容易理解吧，是吧？所以说不用担心，好好浇水。